非晶态金属也称为金属玻璃。玻璃金属和光泽金属是具有原子级结构无序的固体金属材料，通常是合金。大多数金属在固态时都是晶体，这意味着金属具有高度有序的原子排列。非晶金属是非晶体并具有玻璃状结构。用于生产非晶态金属的方法有多种，包括极端淬火、物理气相沉积、固态反应、离子轰击和机械合金化。传统上，小批量的非晶态金属是透过各种淬火方法生产的，例如将熔融金属建设到旋转的金属盘上熔体纺丝来生产非晶态金属带。与晶体金属相比，使用非晶态金属的优点包括：一、非晶态金属比晶态金属有较好的导电性；二、非晶态金属比晶态金属具有更好的机械性质；三、非晶态金属比晶态金属有更好的耐腐蚀性；四、非晶态金属比晶态金属具有更好的耐磨性；五、非晶态金属比晶态金属具有更好的切削加工性。非晶态金属在工业中的一些应用包括：一、非晶金属具有优异的导电性和导热性，非常适合用于电阻器、电容器和电感器等电器元件；二、由于其导热率高，也用于制造热交换器；三、由于其硬度高，也用于制造耐磨部件，如切割工具。与使用非晶态金属相关的一些挑战包括：一、有晶金属脆性大，容易断裂，这是由于缺乏晶体结构，而晶体结构为晶体金属提供了强度和韧性；二、有色金属往往较软且具延展性，因此难以加工；三、与晶体金属相比，有形金属的导热性和导电性往往较差。